有凭借一山还有一山高，萝卜还有萝卜高。行政点亮龙师甲，地方的教育局有天边，地方的基层老师住海边。政策上做了哪些的一个变革？或者是有哪一些政策的推动？那么当然呢，我们也从这十大教育新闻的一个内涵来看整个教育的一个趋势，还有政府施政的一个方向。那么另外呢我们也给予一些批评和建议。我想今年的十大教育新闻呢基本上呢可以看得出来，这个民进党政府在这一年教育政策方面是有很多的改革，有很多的改革。不过呢在高教的方面呢其实我们看到的是没有找不到解方。那么至于在国教方面的改革呢那有的当然是肯定但是有一些我们觉得要提防的事情。所以总结来讲呢，我们看这一年我们下一个结论就是教育十字路口右转凶险大。私幼补贴政策让整个幼儿走向市场化。那么台南市政府说得很清楚，这个是赖清德市长在职的时候规划的一个政策所以我们给他得奖的理由是扩大私幼补贴，幼教走向市场化，幼儿和教保员都在苦。